我25岁那年，有一天半夜在电视台值班，一个人觉得又很烦又很无聊，就架起16厘米摄影机，用1秒2格的速度把自己拍了下来。后来这段摇头晃脑的影片，我就把它叫做《刹那间的容颜》，是年轻时候一点对生命的感觉。30年了，回头看看自己的影子，好像这个不安但又充满动力的能量，现在仍然潜伏在自己的身体里边，随时想跑出来。我以前很喜欢到淡水来晒晒太阳吹吹海风，即使没有拍到什么照片也觉得很舒服。但是现在每个地方都是人，又是污染又很吵闹，我还是很怀念过去，过去曾经看过很多单纯朴素的人物风景。
觉得人生啊，有时候真正很真是很难预料啊。我记得在民国1948年，我刚考进政大新闻系的时候，那么我的母校圣公中学就请我回去教这个学校的摄影社。那么那个时候道堂刚好他们在高三好像是就要毕业，有机会就上他们的摄影课。那时候道堂的他的作品就非常的就是说与当年那个年代所谓沙龙的东西完全不一样。之后呢，好像我跟他之间的，我知道他考进那个台大主任系，那么我们也经常就一起有机会出去拍照。记得他有时候逃家还逃到我家来住一个月。一直我后来我在行政院信用局服务的时候，突然有一天他拿了一堆照片来说他想开个展。那为了配合他的这个风格，我只好把所有以前的底片找出来，刚好也找出10几张来，那两个人就展了30几张，就这么一个当时叫这个现代影展吧。当然那时候因为我跟全台湾各地的摄影朋友都比较熟，所以我们那一次展览从北展到南那个都导演是蛮震撼的，就是说因为很多人没有看过这一类的照片。前两天我碰到赵堂的时候，知道他会有1962夏日的这次的展览并且是在我的记忆里头，这些照片非常的鲜活。今天看到以后，好像就像昨天一样。我今天要在这边说，也许有一点这个赵堂的，在那个时候我对他的一个非常深刻的印象就在那个时候，台湾的资讯非常的闭塞，然后外面的资讯也不是那么容易的获得。不过有两个，一个电影演员，一个民歌手都名字都是从那个迪开始，一个是迪伦，一个是迪恩你们大家知道我在说谁一个 Bob Dylan， 一个 James Dean 我记得我头一次也是永宗带我到这个教堂的板桥的家里的时候，他在你的墙上就挂着他们的照片，是不是？不知道他们对你有没有产生什么影响？这是一点小秘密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高兴，你们刚刚来跟几位老朋友来看，好像一下子回到30年前。因为当时我跟几个朋友正在办这个剧场杂志的时候，那时候赵堂也非常热情的参与。我说他不光是拍照片，他也有这个创作的这个实验电影，参加我们的发表会。对于台湾来讲，应该是刚刚开始一个萌芽的时候。我只是觉得，刚才是哪一位问我，为什么现在好像资讯那么发达，那么大家的生活程度也很高，好像看不到那个时候有那么样的不顾一切的就做自己要做的事，这样的是不是因为经济环境太好了，或者大家比较实际了一些，反而把那种单纯的或者是年轻的这种创作的这种欲望，或者是它的力量的发挥反而受到了这个制约或者是稀释。那我们这一点，我们希望今天有这么多年轻的朋友，希望能够看到赵堂的东西也能够是不是有什么样的启示没有？也许可以什么东西都不管，丢下来做自己想要的。我们希望这种精神能够发挥。谢谢谢谢。我的爸妈是南部人，40年代迁居北上。父亲在板桥当医生，家教很严，
五个兄弟两个姐妹中我排行老五，小时候很乖，还蛮会念书的，常被选为机长。初三放暑假的时候，我向大哥借了相机开始学习拍照，一直上了高中又陆续拍了一些照片出来。是高中成功中学的高中同班嘛，这我们认识四十年，超过四十年。那个时候喜欢艺术领域里头，我们会接触很多那个时候刚刚进来的现代艺术，我们对什么超现实啊，对什么存在主义开始接触一点点，所以我们那个时候等于是台湾早期一批开始介绍存在主义进来的我们第一代得到这个营养的人，因为那时候很贫乏，所以得到一点我们非常珍惜，所以这个就等于把它吃透了一样，就把它一点点都要把它主角吃透，所以我们也对这种表现很敢尝试，起码你敢，你有这个想法尝试，那你要你怎么尝试，我们大家都帮你忙来做成。那你叫我拍，我也不知道你拍什么。但后来当然又持续在学艺术，那到了国立艺专，那继续了解，然后看到你的东西，就尤其是这一张哈，这个很有这个，当时也见到很多超现实主义的画作，所以觉得你这个是好像超现实主义的摄影一样。那个不管在影像里头，我们看到那个人体放在大自然，或人体变形，也使你想起像达利。还有好多好多其他的画家的作品。那么在今天来看呢，我们当时的那种纯真啊，看着这种照片你会有一种本质的感觉啊。我今天会这样解释，当然就是因为四十年后啊，在当中的时候实在很好看，超现实，但是超现实觉得超现实除了这个稀奇新鲜以外，构图张力饱满以外，他那个浑厚以外，那四十年后哦，终于了解他是物跟我的那种关系，达到很好的那个联系啊。我们不说的太那个年轻艺术家的苦闷啊，这就不说，但是他大格局放的位置都抓好了，构图上很饱满以外，那物我的关系，所以我说天人合一他都弄出来了，都形象化了，把天人合一形象化了。所以当时真的是这张照片出来是他很轰动的一张，所以我说横空出世，嘣出来。传统摄影家的部分就很多人不讲话，当然可能很多人骂我也不晓得，就不讲话了。那时候我们搞现代艺术的朋友们很有一些这个才华的，他们都特别推崇，也给很多鼓励的，说实在。40年前的肉体还在哦。但是你要动气，肉体 也都会跟石头一样会腐化的。因为它的精神还在。对啊，肉体跟精神都还在。对啊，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已经不是我的背了，所以是张大堂拍出来的背。60年代的明星的背。60年代，40年前。
我相信那是1967、68年左右。我印象中对他的作品里面充满那种嘲虐、嘲讽、愤怒以及那种虚无跟一种疏离的感觉，我深受其感啊。在那个时代，去从事这方面的创作，可多多少少有发泄自己在那个时代一种内心的一些愤慨或想法。那我相信赵唐是在那个时代把这种情绪处理的最成功的一位影像工作者啊。那事实上，我也相信在那个时代从事创作的人，可能原创性都非常的高。我相信在赵唐开始从事他说影像创作的时候，整个摄影的名词还没有那么清楚，比如说还没有所谓的，在台湾还没有所谓的报道摄影啊，还没有所谓的新象摄影，还没有很清楚的有什么所谓的美术摄影啊，那个这个名词还没出现啊。我相信一开始赵唐他的创作完全是一种满足他自己内心深处的一些小小的欲望吧，或许啊，我做我的猜测，所以基本上可能他是绝对是用他的图像去反射他内心的一些想法跟看法，我相信这是绝对的啊。作为一个摄影家，张大唐在60、70年代开始做出非常独特的个人风格，你可以说他有欧美的存在主义的，或乃至于是虚无的这样的影响，但是他绝对是个人的。到了80年代以后，很多人开始拍乡土，那张大唐的乡土是不是大家的农村景色或古物，而是在我们不注意的那个角落里面有的小小的人生的悲剧，或者非常突兀的这样的事情。所以他是一个主观性很强的、风格性很强的一个摄影家。他的东西很多我过来自己家里，然后他总是刺激着我。张大唐的东西从来不想讨好，那我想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美德。
芳华是我以前在拍照的时候最常去的地方，在巷弄中穿来穿去，你可以经常拍到一些动人的画面。但是现在人事变迁，很多回忆都找不到了。丁吼，我是要找一个永过有一个这吼，比较附近嘛，你敢捌看过？这巷仔内底？无这款的。这我是要问，几人或者讲这墙壁？没有这个墙壁。错我紧张嘛，我都知道。有啊，这我都是安放，安放对面。哦，我都全安放来。好啊。第六道老店哦，表演。喂，我这边什么？先搞你，这因为就是在行啊，我这个导游，就是在行啊，我这行啊来的。这二十几年前的，我这个属于这个钢棒。我要上电梯哥。你在哦？没有。有意向。好好。哎，好。拜谢。三峡的老街和拱桥也是我很喜欢的风景之一，你可以在开阔的视野和古老的事物中看到一种恒久不变的生命力量。除了拍照片，我也很早就用16mm摄影机记录了当时的民间活动。我觉得赵棠在他的所选择的摄影的这一个艺术的范畴里面，他一直走下来，然后不光是平面摄影，然后再涉入到记录影片。那记录影片我觉得在那个时候台湾的媒体开始变化，开始有新的电视台产生，也容许有新的这个制作的方向，觉得在那个时候它可以说是很重要的一个影响力，尤其在这个纪录片跟报道方面。那这是他的这个成就，他的成绩，这个大家都知道。可是真正我觉得我很欣赏，也很觉得很佩服的地方，就是他做这样的选择，然后他可以坚持，然后到今天你会觉得啊，那是多么美好的一个成就。哎呀的呀，从中视新闻特写60分钟的开始，张大堂的电视摄影机和他的剪接带着我们走遍了台湾。我想很多的台湾的风土民俗一些人物，对我来讲是透过张大鹏的
在六十分钟里面的制作来看到来接受震撼的，譬如说少王船，譬如说红通这些东西。我想讲的是一个台湾整个对本土文化来重新出发的一个年代，张兆腾的这些作品对很多人来讲是一个重大的启蒙教育。他高职毕业的时候就认识他，然后那时候我才刚开始接触摄影，所以拍了很多东西都觉得这个东西拿得出去嘛，然后就跟他约了几次，终于鼓起勇气拿给他看，然后他看了以后就觉得说啊，你这个照片最近有没有用，如果不用的话我帮你写一些东西。我说当然好啊。那我是觉得他很愿意帮年轻人，就说刚出社会的或是刚开始拍照的，愿意给他们一些意见，然后让他们能够成长，也给一些机会。这是张老师跟其他的摄影师最大不同的地方，所以他旁边就会有很多年轻人愿意不断的提供，不管是人力的协助或是其他的，就是相互的啦，其实是跟张老师是一个相互的关系。跟张大哥已经认识二十多年了，他对我当然的指导非常多，尤其我在当兵的时候，他有给我一些书信的来往。那他的缺点就是他没办法开玩笑。有一次他五十岁生日的时候，然后他来，然后我大家一起庆祝，然后被大家砸鸡蛋，砸到后来他就受不了了，然后翻脸了。这就是他的缺点，因为他不容易开玩笑。我觉得他是一个超级理智的人，尤其在他整个包括在他的形象上面，因为我们常常喝酒一高兴都豁出去，都管理明仔在做啥代志，都醉都醉去啊，伊毋是啊，伊可能会想到明仔在要阁创啥，所以拢会打动啊。很扫兴。我想今天台湾的摄影圈呢、讲句不好听的话，没受到影响的不多了。在我那个年代都已经受到那么多影响，可是在我下面的人应该受到影响更多的，主要是张老师，他又写很多文章，那这个是很难得的，就是说一般的摄影好像都不太会写东西啊，可是像张老师是
拍得好，他又会写东西，所以他也介绍了很多观念，所以我们在那个时候受到很多这个影响。现在是第三届，我从美术来说是给了摄影，我是一个摄影者的关心者来看，当然非常高兴。我也给了别人，可能争议很大，因为你也知道艺术圈很多争议啊什么，所以我想给了张老师应该争议会比较小一点。再加上给了摄影，那最少对很多摄影的激励吧，应该是一个很正面的方向。我现在所做的是帮那个刘振祥编一本书哈，我题目叫做《追逐与脱逃》，我替他取的名字啊。里头大概有三类东西哈，一个是社会的风景哈，一个是舞台的风景，另外一个是这个属于心中的风景，一共有三类，70张照片，很复杂的。不过这个编起来很有意思，因为可以在很多很好的照片里面找到很非常令自己也很感动的东西，然后有机会替很好的照片做一个整理，所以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工作。难得的就是张大哥他，我可以感觉到他可能是摄影界里面比较最没有门派观念的，对，就是说他自己编辑的这些台湾摄影家系列的书里面，或者是像光华杂志出版的这个影像的足迹这一系列的书里面，都可以找到很好的一个开始。有时候这些摄影集里面的这执笔者，他也会找一些比较年轻的，不管是像郭立希啦、黄汉迪啦，那像我也写过吴宗伟啦、张乃馨等等。更难得的是这些田野调查或者这些老摄影家的这些经历，他还很用心的透过编辑，然后文字整理，然后出版一些我们这些摄影晚辈们可以将来可以，就是说不管是对我们自己的台湾自己的摄影史，或者是当代的这些年轻摄影家这些血统关系，或者说是这个脉络从哪里来的，这方面我们可以去反省，或者知道自己台湾摄影工作的一个源头这样。我想一个人的这个创作力有限，不管是静照或纪录片，所以有时候你能够多从别人的作品里面看到更大一个世界，或者看到更令你感动的一种创作力量的时候，你会觉得那个收获比自己的创作还要这个令你高兴，所以有时候你会很自然的想多去接触多看别人的东西，或者甚至替他把他的东西更好的呈现出来。这就是我为什么有时候会很主动的，或者说会积极的参与编一些摄影集，或者说做一些纪录片的一些策划或者咨询的工作，因为可以让更多不同的影像的东西出来。摄影就是要行动力，然后要热情一直保持住，他在那一段时间最热情最有心的把自己丢进去的时候，才会有东西出来。影像都是源远流长的嘛，我们如果能够持续不停的去找这样影像的话，我想可以丰富我们很多台湾的视觉图像的时代传承。
张大堂是我们这代人中间我最崇拜的艺术家，他非常的敏感啊，在我们年轻的时候他为我们显示了现代摄影，然后民歌，一直到今天他仍然对于所有新的影像和音乐的爱，以及对传统的东西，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棒的一个仓库，跟图书馆对我来讲。我在创作上有问题的时候，我常常就去找他，从他的 CD 里面翻东西，从他的嘴巴来套出一些编舞的观念，像我的乡愁，我的歌，事实上全部是张大堂帮我选的台语的歌曲。那还有很多的东西，我经常从他，他是对我来讲他是一个宝藏。这几年来，云门做户外演出，我们总是请张大堂先生来做现场的转播。这里面需要对音乐、对舞作的本身、它的节奏这些东西有非常敏锐的一个反应，不只是说熟悉的舞蹈就好。我想他做的最好，我们想不出第二个人来做这个工作。云门今年2月在荷兰和一个很大的 team 来拍摄《流浪者之歌》，我看到他们每一天用8小时的时间来开会，4小时，然后4小时拍摄，一切都是精密的准备出来。啊，我就想起可怜的张大堂啊，因为我们有这样的环境。可是同时，我们也发现张大堂的能力比我们工作的所有的人都来得高，因为台湾的环境就拨弄和训练一个艺术工作者必须做得很快。20多年来，许多艺文界的朋友，大家在长大或者发现新的兴趣或者改行，可张大堂在顺利和不顺利的环境里面始终坚持着他对于摄影、对于图像那样的一种坚持， camera 总是在他身边啊。我想在我个人灰心丧志的时候就会想起他。哎，我想在台湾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以做平面的摄影事实上始终没有得到一个专业上的可以来换取面包的那样的一个地位。那作为一个电视的摄影的人，特别是文化节目的摄影的人，朋友们，在我们今天所有的电视公司的体制里面，也许除了公司之外，事实上也没有被正经的看待啊。所以表面上我们看到张大堂和他领导的 team 在做出一套一套节目，就是每一个东西都后面都有非常多的将近于60年代的刻苦的努力和挣扎。欢迎收看生命告白调查报告节目。所以我在环境比较不好的时候我会想到他，他也不太抱怨，他话讲得很少，然后总是设法让这样的一个工作来讲小人物，来讲台湾的小地方，来讲最牵动我们心思的那样的一个节目。我想起张大堂，我就觉得哎，刚才才个肿瘤哎，我想啊，一路走来有张大堂这样的一个人在台北市里头，即使不是深交的朋友，你会感觉到一种温暖，一种召唤。那么作为他的朋友，我觉得非常的幸福。Thank you.
做成。那你叫我拍，我也不知道你拍什么，就是拍。但后来当然又持续在学艺术，那到了国立艺专，那继续了解，然后看到你的东西，就尤其是这一张哈、哦，这个很有这个，当时也见到很多超现实主义的画作，所以觉得你这个是好像超现实主义的摄影一样。那个、不管在影像里头，我们看到那个人体放在大自然，或人体变形，也使你想起像达利，还有好多好多其他的画家的作品。那么在今天来看呢，我们当时的那种纯真啊，看着这种照片，你会有一种本质的感觉。啊，我今天会这样解释，当然就是因为40年后。啊，在当中的时候实在很好看，超现实。但是超现实觉得超现实，除了这个稀奇新鲜以外，构图张力饱满以外，它那个浑厚以外，在40年后哦，终于了解它是物跟我的那种关系啊，达到很好的那个联系。啊，我们不说的太那个年轻艺术家的苦闷啊，这就不说。但是它大格局放的位置都抓好了。构图上很饱满以外，那物我的关系，所以我说天人合一，他都弄出来了，都形象化了，把天人合一形象化了。所以当时真的是这张照片出来是他很轰动的一张，所以我说横空出世，嘣出来。传统摄影家的部分就很多人不讲话，当然可能很多人骂我也不晓得，就不讲话了。那时候我们搞现代艺术的朋友们很有一些这个才华的，他们都特别推崇，也给很多鼓励的。说实在，40年前的肉体还在哦。但是你要动气，肉体也都会跟石头一样会腐化的。嗯，因为他的精神还在。哎，对对对，肉体跟精神都还在。对呀、啊，嗯，哎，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已经不是我的背了。所以是张大堂拍出来的背，60年代的明星的背。哎，60年代，40年前。我相信都是1967、68年左右。我印象中对他的作品里面充满那种嘲虐、嘲讽。愤怒以及那种虚无跟一种疏离的感觉，我深受其感。我在那个时代，去从事这方面的创作，可多多少少有发泄自己在那个时代一种内心的一些愤慨或想法。那我相信赵唐是在那个时代把这种情绪处理的最成功的一位影像工作者啊。那事实上，我也相信在那个时代从事创作的人，可能原创性都非常的高。我相信在赵唐开始从事他说影像创作的时候，整个摄影的名词还没有那么清楚，比如说还没有所谓的，在台湾还没有所谓的报道摄影啊，还没有所谓的新疆摄影，还没有很清楚的有什么所谓的美术摄影啊，那个这个名词还没出现啊。我相信一开始赵唐他的创作完全是一种满足他自己内心深处的一些小小的欲望吧，或许啊，我的猜测。所以基本上可能他是绝对是用他的图像去反射他内心的一些想法跟看法，我相信这是绝对的啊。作为一个摄影家，张大堂在60、70年代开始做出非常独特的个人风格，你可以说他有欧美的存在主义的，或乃至于是虚无的这样的影响，但是他绝对是个人的。到了80年代以后，很多人开始拍乡土，那张大堂的乡土是不是大家的农村景色或古物，而是在我们
我二十五岁那年，有一天半夜在电视台值班，一个人觉得又很烦又很无聊，就架起十六厘米摄影机，用一秒两格的速度把自己拍了下来。后来这段摇头晃脑的影片，我就把它叫做刹那间的容颜，是年轻时候一点对生命的感觉。三十年了，回头看看自己的影子，好像这个不安但又充满动力的能量，现在仍然潜伏在自己的身体里边，随时想跑出来。我以前很喜欢到淡水来晒晒太阳吹吹海风，即使没有拍到什么照片也觉得很舒服，但是现在每个地方都是人，又是污染又很吵闹，我还是很怀念过去，过去曾经看过很多单纯朴素的人物风景。当时我跟几个朋友正在办那个剧场杂志的时候，那时候赵唐也非常热心的参与，我说他不光是拍照片，他也有这个创作的这个实验电影参加我们的发表会，对于台湾来讲应该是刚刚开始的一个萌芽的时候。我只是觉得刚才是哪一位问我为什么现在好像资讯这么发达，那么大家的生活程度也很高，好像看不到那个时候有那样的不顾一切的就做自己要做的事，这样的是不是因为经济环境太好了，或者大家比较实际了一些，反而把那种单纯的或者是年轻的这种创作的这种欲望或者是它的力量的发挥啊，反而受到了这个制约或者是稀释。那我们这一点，我们希望今天有这么多年轻的朋友，希望能够看到赵唐的东西啊，能够是不是有什么样的启示没有？
那也许可以什么东西都不管丢下来做自己想要的。我们希望这种精神能够发挥。谢谢。很多有的人会说就销毁了，或者你看我的爸妈是南部人，40年代迁居北上。父亲在板桥当医生，家教很严。5个兄弟2个姐妹中，我排行老五。小时候很乖，还蛮会念书的，常被选为机长。初三放暑假的时候，我向大哥借了相机，开始学习拍照。一直上了高中，又陆续拍了一些照片出来。是高中成功中学的高中同班嘛，这我们认识40年，超过40年。那个时候喜欢艺术领域里头，我们会接触很多那个时候刚刚进来的现代艺术，我们对什么超现实啊，对什么存在主义开始接触一点点，所以我们那个时候等于是台湾早期一批开始介绍存在主义进来的，我们第一代得到这个营养的人。因为那时候很贫乏，所以得到一点我们非常珍惜，所以这个就等于把它吃透了一样，就把它一点点都要把它主角吃透了。所以我们也对这种表现很敢尝试，起码你敢，你有这个想法尝试，那你怎么尝试，我们大家都帮你忙。人不注意的那个角落里面有的小小的人生的悲剧，或者非常突兀的这样的事情，所以他是一个主观性很强的、风格性很强的一个摄影家。他的东西，很多我过来自己家里，然后他总是刺激着我。张大堂的东西从来不想讨好，那我想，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美德。
万华是我以前在拍照的时候最常去的地方，在巷弄中穿来穿去，你可以经常拍到一些动人的画面。但是现在人事变迁，很多回忆都找不到了。丁哈，我是要找一个永过有一个这哈，比较附近嘛，你敢捌看过？这巷仔内底？无这款的。所以我就叫你，既然我就讲这墙呀，墙壁。没有这个墙壁。1948年，我刚考进政大新闻系的时候，那么我的母校成功中学就请我回去教这个学校的摄影社。那么那个时候赵棠刚好他们在高三好像是就要毕业，有机会就上他们的摄影课。那时候赵棠的他的作品就非常的，就是说。与当年那个年代所谓沙龙的东西，完全不一样。之后呢，好像我跟他之间的，我知道他考进那个台大主攻系，那么我们也经常就一起有机会有出去拍照。记得他有时候逃家还逃到我家来住一个月。一直我后来我在行政院金融局服务的时候，突然有一天。他呢拿了一堆照片来说他想开个展，那为了配合他的这个风格，我只好把所有以前的底片找出来，刚好也找出十几张来，那两人就展了30几张，就这么一个当时叫这个现代影展吧。当然那时候因为我跟全台湾各地的摄影朋友都比较熟，所以我们那一次展览从北展到南那个都老讲是蛮震撼的，就是说因为很多人没有看过这一页的照片。前两天我碰到教堂的时候知道他会有1962夏日的这次的展览并且是在我的记忆里头这些照片非常的鲜活，今天看到以后好像就像昨天一样。我今天要在这边说也许有一点这个教堂的在那个时候我对他的一个非常深刻的印象就在那个时候台湾的资讯非常的闭塞，然后外面的资讯也不是那么容易的获得，不过有两个一个电影演员一个民歌手都名字都是从那个迪开始，一个是迪伦一个是迪恩你们大家知道我在说谁一个 Bob Dylan 一个 James Dean我记得我头一次也是永宗带我到这个教堂的板桥的家里的时候，好像你的墙上就挂着他们的照片，是不是？
不知道他们对你有没有产生什么影响，这是一点小秘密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高兴你们刚刚你可以在开阔的视野和古老的事物中看到一种恒久不变的生命力量。除了拍照片，我也很早就用16厘米摄影机记录了当时的民间活动。我觉得赵棠在他的所选择的摄影的这一个艺术的范畴里面，他一直走下来，然后不光是平面摄影，然后再涉入到记录影片。那记录影片我觉得在那个时候台湾的媒体开始变化，开始有新的电视台产生，也容许有新的这个制作的方向，觉得在那个时候它可以说是很重要的一个影响力，尤其在这个纪录片跟报道方面。那这是他的这个成就，他的成绩，这个大家都知道。可是真正我觉得我很欣赏也很觉得很佩服的地方，就是他做这样的选择，然后他可以坚持，然后到今天你会觉得啊，那是多么美好的一个成就。哎呀的呀，从中视新闻特写60分钟的开始，张大堂的电视摄影机和他的剪接带着我们走遍的台湾。我想很多的台湾的风土民俗一些人物，对我来讲是透过张大堂的在60分钟里面的制作来看到，来接受震撼的。譬如说邵王传，譬如说红通这些东西。我想起来的是一个台湾整个对本土文化来重新出发的一个年代，张大堂的这些作品对很多人来讲是一个重大的启蒙教育。新加坡的不敢管在我做的会中管啊，这是月亮啊会改观，我想着三只王宝钏的伊啊，三张脸啊，我想家里好因此人啊，哎。
有大柠檬汁汁在我刚从学校毕业就认识他，高职毕业的时候就认识他，然后那时候我才刚开始接触摄影，所以拍了很多东西都觉得这个东西拿得出去嘛，然后就跟他约。我觉得人生啊，有时候真是很难预料啊。我记得在民国48年，我刚考进政大新闻系的时候，那么我的母校成功中学就请我回去教这个学校的摄影社。那么那个时候赵棠刚好他们在高三好像是就要毕业，有机会就上他们的摄影课。那时候赵棠的他的作品就非常的就是说与当年那个年代所谓沙龙的东西完全不一样。之后呢，好像我跟他之间的，我知道他考进那个台大主攻系，那么我们也经常就一起有机会出去拍照。记得他有时候逃家还逃到我家来住一个月。一直我后来我在行政院新闻局服务的时候，忽然有一天他拿了一堆照片来说他想开个展，那为了配合他的这个风格，我只好把所有以前的底片找出来，刚好也找出十几张来，那两个人就展了30几张，就这么一个当时叫这个现代影展吧。当然那时候因为我跟全台湾各地的摄影朋友都比较熟，所以我们那次展览从北展到南那个都导演是蛮震撼的，就是说因为很多人没有看过配乐的照片。前两天我碰到教堂的时候，我知道他会有点夏日的这次的展览并且是在我的记忆里头这些照片非常的鲜活，今天看到以后好像就像昨天一样。我今天要在这边说，也许有一点这个赵棠的在那个时候我对他的一个非常深刻的印象啊，就在那个时候台湾的资讯非常的闭塞，然后外面的资讯也不是那么容易的获得，不过有两个，一个电影演员一个民歌手都名字都是从那个迪开始，一个是迪伦，一个是迪恩你们大家知道我在说谁一个 Bob Dylan 一个 James Dean 我记得我头一次也是永宗带我到这个教堂的板桥的家里的时候，好像你的墙上就挂着他们的照片，是不是不知道他们对你有没有产生什么影响这是一点小秘密跟大家分享。这个非常高兴你们让他来跟几位老朋友来看，一下子回到30年前，因为当时我跟几个朋友正在办这个剧场杂志的时候，那时候赵棠也非常热心的参与，我说他不光是拍照片，他也有这个创作的这个实验电影参加我们的发表会，对于台湾来讲应该是刚刚开始一个萌芽的时候。我只是觉得刚才是哪一位问我，为什么现在好像资讯那么发达，那么大家的生活程度也很高，好像看不到那个时候有那么样的不顾一切的就做自己要做的事，这样的是不是因为经济环境太好了，或者大家比较实际了一些，反而把那种单纯的或者是年轻的这种创作的这种欲望或者是他的力量的发挥反而受到了这个制约或者是稀释，那我们这一点我们希望今天有这么多年轻的
朋友，希望能够看到教堂的东西也能够到，是不是有什么样的启示没有？也许可以什么东西都不管，丢下来做自己想要的。我们希望这种精神能够发挥。谢谢谢谢。我的爸妈是南部人，40年代迁居北上。父亲在板桥当医生，家教很严。五个兄弟两个姐妹中，我排行老五。小时候很乖，还蛮会念书的，常被选为机长。初三放暑假的时候，我向大哥借了相机，开始学习拍照。一直上了高中，又陆续拍了一些照片出来。25岁那年，有一天半夜在电视台值班，一个人觉得又很烦又很无聊，就架起16厘米摄影机，用1秒2格的速度把自己拍了下来。后来这段摇头晃脑的影片，我就把它叫做《刹那间的容颜》，是年轻时候一点对生命的感觉。30年了，回头看看自己的影子，好像这个不安但又充满动力的能量，现在仍然潜伏在自己的身体里边，随时想跑出来。我以前很喜欢到淡水来晒晒太阳，吹吹海风，即使没有拍到什么照片也觉得很舒服。但是现在哪个地方都是人，又是污染，又很吵闹，我还是很怀念过去。过去曾经看过很多单纯朴素的人物风景。
拍到飞机上，你看，再帮你拍点啊。是高中成功中学的高中同班嘛，这我们认识四十年，超过四十年。那个时候喜欢艺术领域里头，我们会接触很多那个时候刚刚进来的现代艺术，我们对什么超现实啊，对什么存在主义开始接触一点点，所以我们那个时候等于是台湾早期一批开始介绍存在主义进来的，我们第一代得到这个营养的人，因为那时候很贫乏，所以得到一点我们非常珍惜，所以这个就等于把它吃透了一样，就把它一点点都要把它主角吃透，所以我们也对这种表现很敢尝试，起码你敢，你有这个想法尝试，那你要你怎么尝试，我们大家都帮你忙来做成。那你叫我拍，我也不知道你拍什么。但后来当然又持续在学艺术，那到了国立艺专，那继续了解，然后看到你的东西，就尤其是这一张哈，这个很有这个，当时也见到很多超现实主义的画作，所以觉得你这个是好像超现实主义的摄影一样。那个不管在影像里头，我们看到那个人体放在大自然，或人体变形，也使你想起像达利。还有好多好多其他的画家的作品。那么在今天来看呢，我们当时的那种纯真啊，看着这种照片你会有一种本质的感觉啊。我今天会这样解释，当然就是因为四十年后啊，在当中的时候实在很好看，超现实，但是超现实觉得超现实
除了这个西奇新鲜以外，构图张力饱满以外，他那个浑厚以外，这四十年后哦，终于了解他是物跟我的那种关系，达到很好的那个联系啊。我们不说的太那个年轻艺术家的苦闷啊，这就不说，但是他大格局放的位置都抓好了，构图上很饱满以外，那物我的关系，所以我说天人合一他都弄出来了，都形象化了，把天人合一形象化了。所以当时真的是这张照片出来是他很轰动的一张，所以我说横空出世，嘣出来。传统摄影家的部分就很多人不讲话，当然可能很多人骂我也不晓得，就不讲话了。那时候我们搞现代艺术的朋友们很有一些这个才华的，他们都特别推崇，也给很多鼓励的。说实在，四十年前的肉体还在哦。但是你要动气，肉体也都会跟石头一样会腐化的。因为他的精神还在。对呀，跟精神都还在。对呀、啊，嗯，哎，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已经不是我的背了，所以是张大堂拍出来的背。六零年代的明星的背。哎，六零年代，四十年前。我相信都是1966、1967、1968年左右。我印象中对他的作品里面充满那种嘲虐、嘲讽、愤怒以及那种虚无跟一种疏离的感觉，我深受其感。然后在那个时代，去从事这方面的创作，可多多少少有发泄自己在那个时代一种内心的一些愤慨或想法。那我相信赵唐是在那个时代把这种情绪处理的最成功的一位影像工作者啊。那事实上，我也相信在那个时代从事创作的人可能原创性都非常的高。我相信在赵唐开始从事他说影像创作的时候，整个摄影的名词还没有那么清楚，比如说还没有所谓的，在台湾还没有所谓的报道摄影啊，还没有所谓的新象摄影，还没有很清楚的有什么所谓的美术摄影啊，那个这个名词还没出现啊。我相信一开始赵唐他的创作完全是一种满足他自己内心深处的一些小小的欲望吧，或许啊，我做我的猜测，说基本上可能他是绝对是用他的图像去反射他内心的一些想法跟看法，我相信这是绝对的啊。作为一个摄影家，张大堂在六七十年代开始做出非常独特的个人风格，你可以说他有欧美的存在主义的，或乃至于是虚无的这样的影响，但是他绝对是个人的。到了80年代以后，很多人开始拍乡土，那张大堂的乡土是不是大家的农村景色或古物，而是在我们不注意的那个角落里面有的小小的人生的悲剧，或者非常突兀的这样的事情。所以他是一个主观性很强的、风格性很强的一个摄影家，他的东西很多我过来自己家里，然后他总是刺激着我。张大堂的东西从来不想讨好，那我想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美德。
万华是我以前在拍照的时候最常去的地方，在巷弄中穿来穿去，你可以经常拍到一些动人的画面。但是现在人事变迁，很多回忆都找不到了。对吼，我是要找一个永过有一个这吼，比较附近嘛，你敢捌看过？这巷仔内底？无这款的。所以我是要问，一人我是讲这墙呀，墙壁？没有这个墙壁。我年长嘛，我都知道。有啊，这我就是安放，安放定音。哦，我来请安放来。好啊。第六代老店哦，六点。喂。先搞你，这因为这是行啊，我这里搞的，这是做假行啊我。这行啊，来滴！这二十几年前的，这个棒棒的。我要唱《星星歌》。你在哦？没有。无意中。好。好。快点，快点。三峡的老街和拱桥也是我很喜欢的风景之一。